喽，我又来了，趁我儿子睡觉，吃点好吃的，大兔头啊，这肉好多。好沉，我儿子睡着了，叫我吃点啥呢？而且了，冰箱还有这个舌头，它这辣椒特别香。眼睛然后砂糖的肉鼻软骨Yeah. 这块脖子这块是有点肉的，好多油啊。现在吃出来，稍微吃出来点经验。你完了，又捏碎了，兔头啊，兔脑，脑花。一会儿慢慢嗦了。视频吃两个，妈也没有形象了，舌头这个东西真的好香啊。没整出来这个。慢慢啃，拜拜。